这2年我们国产篮球鞋可谓是迎来了井喷式的增长，其中就以李宁最为激进，连我都不知道现在李宁旗下究竟有多少系列，有多少鞋款。而在这么多的鞋款当中，其实大致可以分为2类。第一类就是我们现在口中常说的这个公式化篮球鞋。凭借多年的经验累积，现在李宁对于公式化篮球鞋的把控可以说是已经达到了出神入化的境界。它可以用不同的中底调教做出不同人群所需的鞋款，能把公式化做到这样，而且能够把控得住这里的把控得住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比如说，我想把这一双鞋做成保底快靴的，那就会是一双保底快靴；想要跑跳加成的，想要缓震的，想要脚感的，针对不同的人群，针对不同的需求，我可以通过对于中底的调教，随心所欲的进行制作。这一点没得说，李宁就是独一档的。而像其他很多也同样在使用公式化进行生产制造的品牌，经常会出现，我本应该把这一双鞋做成保底快靴的，一不小心做成了一双团队鞋；我本应该把这一双鞋做成一双利于跑动、好跑且舒适的射手鞋的，一不小心又搞成了一双内线鞋。这里并没有特指某一个品牌，而是很多品牌都会存在这样的问题。当然也有可能就是因为他们的这一个不小心，会做出几双让人眼前一亮的实战神鞋，但是可能这一点他们自己都没有想到。OK， 第一类就是上面我们说的这种公式化的篮球鞋，而第2类就是很多品牌想要玩点花样，想要跳出现有框架的这一类创意鞋款。其中我觉得当下比较成功的，也比较有代表性的，应该就只有 SPO 了。他们真的是把抽拉式中底给盘活了，不同的定位可以选择不同的鞋款，并且每一个鞋款搭配不同的中底鞋垫，也能有不同的穿着体验。最主要的是他们的每一副中底鞋垫都能使用在他们任意的一款鞋身上。虽然截止目前一共推出的鞋款也并不是特别多，但是通过搭配组合，你可以配出非常多的可能。当然我们其他的国产品牌也都知道，只是一味的去做那些公式化篮球鞋是行不通的，所以他们也在不断的做着尝试，想找一个破圈的办法。在材料方面做改变的难度肯定会比从结构方面下手要难得多。所以大家也会看到了，这2年我们很多国产的品牌也会推出特别多这种抽拉式中底的篮球鞋，也会有很多其他结构方面的小巧思。而我们今天的主角音速13以及808 5代的 Ultra 就非常有代表性。音速13就代表的是公式化，而808 5代 Ultra 就代表的是创新。在实战方面，音速13就是比较典型的一双保底快靴，偏宽的鞋楦，不错的脚感，贴地的中底，再加上一个有一定翘度的大底，其实都不用我们去细品大家也都能知道这一双鞋的大致体验。它就是一双比较适合直线加速会比较多的宽脚外线球员去进行选择的鞋款。不过值得说的一点这双鞋虽然它的这个大底的面积非常的宽大，在前掌做出了非常大面积的外扩，但是这双鞋的防侧翻并不是特别出色，弧形的外底造型让它更加偏向于灵活而不是稳定。当然它的稳定是完全没有问题的，这一点大家可以放心。这双鞋在各方面的表现都非常不错，没有什么特别明显的短板，但是也没有任何一个可以让人眼前一亮的东西。除了它的外观确实非常不错之外，其他没有什么特别之处。相比前2代更加激进的调教，更加夸张的大底翘度，这一代会更加中庸一些，也就会相对比较普通一些。而8085 Ultra 就明显更加有亮点，更加有噱头，跟前几代一样，依旧使用了抽拉式的中底结构，并且这次把它的中底材料换成了超笨，在前掌的主要发力点位置处也用上了 GCU， 增加了整一双鞋的抓地表现。当然它相比上一代最大的改变是把外底用到的这一大片 TPU 材质的硬度给调软了，整一双鞋的一体性会比上一代要好了不少，而且中底的整体过渡也会有非常明显的提升。但是这一双鞋依旧是一双不好穿的篮球鞋。如果你只是用来打打养生球局，那确实还不错，超笨的中底非常柔软，脚感也非常出色，并且整体的包裹舒适度也特别在线。如果你不打高强度，那这一双鞋是完全没有任何问题的。但是但凡你对于球鞋的实战性能有一定的要求，或者你打球会有一定强度，那这一双鞋你就完全不用去考虑。在低强度的实战过程中，它的缺点确实非常少除了后跟的过渡依旧不是特别出色之外，
其他好像没有什么特别明显的不足之处，好像都还不错。而且相比上一代的过渡啊，它有了非常大的一个提升。但是，一旦你开始上强度之后，你就会明显感觉到整一双鞋很散，鞋面跟双脚的贴合度非常低，尤其是在做一些从内线往外兜出来接球这一类动作的时候，你能明显感觉到脚底下的球鞋，它这个脚踝处啊，会一直处于一个放空的状态，体验真的不是特别好。其实它比较大的一个问题啊，跟上一代没什么太大的区别，依旧是内部的中底材料过软，而外部的鞋仓却有着较高的硬度，内外的硬度匹配不起来，就导致了整一双鞋你穿着会有一种比较奇怪的感觉，一种松散的感觉。我相信啊，这里一定会有不少人说，你怎么跟别人说的不一样？别人都说这一双鞋挺好穿的。那如果你们要这样说的话，其实我也没有什么太好的方法来劝服你们，反正大家自行思考就 OK 了，好吧？而这两双鞋啊，就恰巧代表了我们现在大多数的国产品牌所面临的一个困境。第一个就是同质化太严重，公式化的篮球鞋啊，确实给我们广大的篮球爱好者们带来了许多的好处。起码大家现在去买鞋，只要你买这种公式化的篮球鞋，就不太会踩坑。但是实话实说，这一类的鞋款在实战体验方面，基本上啊，差别都不会太大。除了像我们这种穿鞋穿的特别多的人之外，其他大部分的兄弟们去体验他们啊，都感觉不到他们那一些细小的区别。大家只能通过网上的那些视频来判断这些鞋究竟是不是适合自己。这一点也是我觉得现在我们作为测评博主对于广大消费者们最大的一个作用。而第二个808这一类鞋款就是典型的我们国产品牌想在其他方面做出改变的一类鞋款，也代表着我们国产品牌啊这2年想跳脱出现有的这一个公式化，想做出一点不一样的篮球鞋的这一个状态。但是我们现在很多的国产品牌啊，在这一类型的篮球鞋身上也同样存在着同一个问题，就是今年这一双鞋我想着往这个方向去做，有一些想法特别好，可能再做个1、2代的一个产品迭代就能达到他们一个理想的状态。但是啊，到了第2年就完全去往另一个方向去发展了，想一出是一出。还有一个问题啊，就是我们现在很多的品牌都存在的问题，就是对于产品的迭代好像有着一种什么执念，好像这一些鞋款啊一定要跟手机一样，每年都要推出新款。但是球鞋跟手机这些产品并不一样，手机的升级大概应该也都知道这是怎么回事，对吧？每年用上一个最新的 CPU 基本上就完事儿了，只要做芯片的厂家每年能够定时推出新的硬件，出新款的手机那就是手到擒来，对吧？但是啊，我觉得球鞋会更加复杂一些，尤其是这一类想要打破常规的篮球鞋，这一类的篮球鞋啊，你还想着每年推出新款的话，就会出现现在这样的问题。有一些鞋款甚至完全只是一个半成品，甚至连打球都完全没有办法胜任，那就草草的拿出来卖了。有很多人说啊，既然808这一个系列每一代都不好穿，那为什么还是要保持着这样的一个更新频率呢？那万物的存在都必然有它存在的道理，对吧？而808这一个系列存在的意义，就是为了证明李宁除了会做公式化篮球鞋之外，他们还在尝试着往别的方向去进行发展。跟大家口中说的啊，他们就待在自己的舒适圈里面不出来，并不一样。这一点啊，其实这2年他们推出的碳核心啊、聚合心啊，也都证明了李宁在中底结构方面是不断在做着尝试的，而且事实也证明了效果非常不错。但是像808这样的鞋款，最后的成品在实战方面不是特别出色，其实也不能把这一个锅就完全甩给设计师了，毕竟设计师只能决定它的外形，只能决定它的大致的结构、大致的方向，而具体要用到哪些材料啊，这些都不是设计师能够独自一个人去拍板决定的。所以最终出来的成品跟设计师本人预想当中肯定多多少少啊都会有一些差距。这一代的8085 Ultra跟上一代相比啊，确实有了比较明显的进步，但是上一代我觉得是一个完全没有必要推出试售的版本，根本没有发的必要，为什么一定要发出来呢？这是我比较困惑的一个地方。而且啊，8085 Ultra 明显就是4代的一个升级版本，整体的设计理念其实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我个人感觉啊，现在我们很多的国产品牌都存在着一个比较大的问题，就是太着急去证明自己了，不断的在推出新款，其中就以李宁
最为厉害，最为明显。如果我想要把李宁一年里面推出的所有鞋款全都去测一遍，那我估计这一年里面我别的品牌根本就不用去看了，甚至连测评的时间根本都不够，真的太多太杂了。出的越多也就会面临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就是产品的定位高度的重叠。现在李宁的很多鞋款其实他们的针对人群二级市场的价格都是高度重合的，这反倒让大家拿捏不好究竟应该去选择哪一个鞋款。其实在同一个价位段，针对同一个类型的球员推出个那么一两款就够了，对吧？没有必要出这么多。而至于创新款嘛，我觉得大家也不能操之过急，想到一些好的想法，没必要急着把它就一定要马上呈现到我们消费者面前，对吧？好饭永远都不会怕晚，你们要做的就是去好好打磨，好好去实现自己的想法，直到把自己的想法完完全全实现的时候，到时候再拿出来交到消费者面前。我相信只要想法是好的，那一定会有比较好的反响。现在我们国产品牌给我一种有一点点这种病急乱投医的感觉，就是想出一堆鞋，这一堆鞋里面总有个一双能是好穿的，对吧？不管是什么产品做产品不能去求多，得求精，对不对？那不知道大家是不是赞同我的观点？这一期视频我也不知道我到底是要说啥，感觉这一期视频最后出来好像是给品牌方看的视频了。在现在这个大家都觉得篮球鞋市场低迷的一个情况下，我觉得我们国产品牌的老大哥应该适当的稍微降降速，要去求精而不是求量。像去年的 Gamma、杰比3这些如此出色的鞋款，也没有必要一定要在第二年就把新的一代给推出来，对吧？你把这些鞋款的量给提上来，再卖个2年都完全没有问题，而且还能平摊掉更多的你们的研发成本，对吧？在现在这个市场上，其实大家也不会特别在意究竟这一款鞋是哪个品牌的，依旧是一个产品力为王的年代。只要你的产品足够的优秀，消费者们就愿意为它买单，对吧？ OK， 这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今天说了一大堆的废话，希望大家多包涵。再次感谢大家观看本期的亚当球鞋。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还有点意思，欢迎大家在各大平台搜索亚当球鞋找到我，记得要点击关注这会对我有非常大的帮助。好了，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大家有空来做 ，peace。